潮州实验，晚上的9点钟吃一个早场的烧烤，主要它这个烧烤是晚一点来的，啥东西都没有，全部有提前预定的。然后他早去先食可樂，可樂呢10點，這估計來的有點早啊。這都是燒烤店常規的東西啊。鳗魚的話看起來不咋地，吐司是吧？豬皮、五花肉、粉腸好像不錯，豬骨看起來不像糯米啊，水豆腐來了啊，看到沒有？這個跟傳統的那個不一樣，它沒有烤，沒有那個炸成那個串串，是給它放着的一盤，雞爪，給它比個一樣的，試一下它這個雞爪爪，是脆的，它這個皮層是用的那些新鮮的那個雞爪，那新鮮的雞爪，它的那個皮層，它烤起來它會成這種狀態，就是外皮層是酥的，然後有但是裡面是那個膠質感的，就嚼到骨頭裡面它是有味道的，這太上頭了，我必須用手，那我必須上手了啊！這網傳它有3大必點的東西，就是這個雞爪，還有一個就是這個雞翅吧，看到沒有？雞翅。就是這個玩意兒逼的你一定要給他先預定東西，就來沒有這個雞翅是很難買得到的。這個雞爪都用上了新鮮的，這個雞翅肯定也不例外。它必須用新鮮的，都是一樣的，才能把那個皮烤的這種酥脆的這個狀態。它上面還有一點點那個香油的那個香氣，哇，汁水也是有的。雞翅也好吃，但是還是我覺得那個雞爪要更勝一籌，這些長肉我都不放過。它來啦，看到沒有？這誰不迷糊啊？就它上面醃製的這些味道，就一點都不會說搶了那個牛肉本身的牛味兒。這牛肉它不能說嫩，但是它這個口感是恰到好。就汁水是特別的足，這個生蠔這是1份的量啊。生蠔的話是比較常規的，這豆腐的話，感覺是吃了一口油啊，感覺一口豆腐一口油啊。這種店啊，那個在網上殺瘋的，應該主要是靠着那個雞爪跟那個雞翅，因為那個東西真的烤得特別好。然後另外，我是覺得，反正像燒烤這個東西啊，就是新鮮，只要是新鮮，那就肯定是好吃的。像現在人流量這麼大的搞起來了，東西一直都是保持新鮮的狀態，肯定都是好吃的。這個。